息，张杰2018贝 Live 巡回演唱会正式启动，7月28日已经在郑州体育中心开场演出。光彩炫目的舞美加上张杰动听的歌声，叫现场的观众流连忘返，记忆犹新。日前有网友曝光了张杰特意为粉丝准备的感人片段，大荧幕中首先给大家曝光了双胞胎女儿俏俏俏俏的珍藏照，小脚丫肉感十足，张杰表示有了他们爱才是完整。随后又向大家晒出了自己罕见的童年旧照，在众人中一眼就能望出十分显眼的张杰，引起现场粉丝的尖叫不断。紧接着张杰还录制了双胞胎女儿的笑声音频放在了视频中，粉丝听到后纷纷感动落泪，情不自禁脑补出两位小公主未来在爸爸妈妈的疼爱下露出甜美笑容的样子。下面是当时的现场视频，1分58秒为双胞胎女儿笑声播放 0.0 点，全屏免责声明，文中图片引用至网络，如有版权方请联系删除。